Running Man 成员活跃中的光洙，上个月刚以电影演员身份获得白想艺术奖，在节目中还常常被开玩笑，光洙到底是演员还是谐星？不过最近有眼尖网友发现，光洙竟然出现在中国生存战节目中，一脸超认真的跳舞，难道是进军偶像界了吗？仔细看才发现，原来这位小哥哥并不是光洙，但这个相似程度可是让韩国网友都笑翻，直呼这真的不是光洙吗？还以为是 Running Man 的桥段，这种程度已经不能说是长得像，而是复制贴上了吧。而该名参赛者其实是台湾男团 CTO 的成员翁宇庆，在队内担任主唱和领舞的他，参加生存战力拼赛出道，结果意外因为撞脸光洙，另类出圈，引发话题。也有网友笑说，跳健伴舞的光洙代入感太强，以后看到该练习生的舞台，很难不联想到光洙啊。